时由单独的部门内务府管理，御膳房是其管辖的一部分。内务府是清代独有的机构，职官多达3000人，比事务最繁的户部人数多10倍以上，可以说是清朝规模最大的机关。为了捞钱牟利，内务府上下串通，千方百计地蒙蔽皇帝，依靠虚报贪污的方法从中捞取好处，逐渐形成了一个巨大的利益集团。内务府官员苛刻盘剥皇帝的渠道主要有两个，一是功成回扣，二是为皇家购物时的各种费用。御膳房直接归内务府管辖，内务府呢是清代独有的机构，无论买什么东西啊，一经内务府的手，顿时价码倍增。您看，就是这样一个普通的鸡蛋，内务府和皇帝报价要花10两银子。当时的10两银子相当于现在的人民币2000多块钱，真是天价了。那么内务府为什么能够如此欺上瞒下，群臣又为什么敢怒而不敢言呢？清朝乾隆年间，有一天乾隆皇帝单独召见大学士汪尤敦，由于要商讨的公事非常多，君臣二人谈得十分投机，不知不觉已经从早晨到了日上三竿。乾隆皇帝便打住话头问汪尤敦：“爱卿，你天没亮就来赶早朝，在家里吃过点心了吗？”汪尤敦此时头脑还在刚刚商讨的事务当中，忽然听到乾隆问他这样的问题，他不假思索地随意答道：“臣家贫，早餐不过鸡蛋4枚而已。”谁知乾隆皇帝听罢脸色一沉，一只手重重地拍在了桌子上，厉声问道：“1枚鸡蛋值10两银子，4枚就是40两。王爱卿，你怎么还说自己家贫呢？”汪尤敦听到此言，吓得魂飞魄散，不知道乾隆为什么发怒，更不知道普普通通的鸡蛋到了乾隆嘴里，怎么就成了10两银子一个的宝贝。当时的10两银子相当于现在的人民币2000多块钱，真是天价了。汪尤敦急忙起身跪倒，趴在地上解释道：“皇上有所不知，宫外所售的鸡蛋都是残的破的，不能供给宫中御膳房烹制，臣这才能用很便宜的价格买到，每枚不过数文而已。”说到这里，汪尤敦豆大的汗珠不停地顺着脸颊滚落下来，官服都被打湿了一大片。他战战兢兢地伏在地上，不敢再多说鸡蛋的事，也没有心思再思考什么国家大事。趁
乾隆怒气稍稍消退之际，汪尤敦找了个借口，匆匆忙忙离开了皇宫。乾隆对汪尤敦十分信任，但是这次他说一顿早饭吃四个鸡蛋，在乾隆听来却很刺耳。十两银子在当时可不是个小数目，清代一名七品县令一年的官俸不过45两，四枚鸡蛋已经接近一个县官一年的收入了。其实清朝的皇帝把鸡蛋当宝贝的可不止乾隆一人。据《兰亭笔记》记载，光绪皇帝每天要吃四颗鸡蛋，内务府这一项的报价是34两银子。因此，鸡蛋被光绪认为是极其贵重的食物。有一次，光绪正在用膳，恰好自己的老师翁同龢有事启奏。光绪指着盘中的鸡蛋问老师：师父啊，我这里有一种很名贵的食物，不知道您是否吃过？说着还执意要老师来尝尝这难得一见的美味。见多识广的翁同龢哭笑不得，但他知道这一个鸡蛋10两银子的背后所隐藏的巨大秘密，于是圆滑地答道：臣家中如果遇到祭祀大典，也偶尔会买来食用，其他时候就不敢吃了。